朗益广场位于元朗康业街8号，在2022年第三季落成，是北部都会区首座甲级写字楼和商场综合项目，基座两层商场主打零售和餐饮，涉及面积大约 11.3 万平方尺。写字楼部分由两座大楼组成，位于1至17楼，总面积大约 44.5 万平方尺。物业采用环保建筑设计，配合灵活多功能的布局，单位间隔方正，高楼底高实用，四面落地玻璃设计，景观开扬，采光度十足。朗益广场坐拥地理优势，毗邻港铁朗屏站，附近交通网络完善，距离深圳湾口岸仅约20分钟车程，离落马洲公共交通转车站都是13分钟车程左右，半小时内可以到达港珠澳大桥和香港国际机场，坐拥港深1小时生活圈巨大优势。